嗨，安娜达，想当年因为追了我的野蛮婆婆而喜欢上了胡杏儿，所以她主演的一些影视剧我都比较关注。这不，她一不小心也卷入到了究极狗血神剧。今天虫儿姐给大家带来这部一群好演员们和一个拉胯剧本碰撞出的家庭狗血神剧《金玉满堂》。没有人能拒绝我，你也不能。首先出场的这一位张含燕，就是咱们国产剧标准的女主角，贫穷且善良。咱们也不会一辈子这么穷吧？一天来了一个神秘的男人，就是本剧的男主角王一楠。他在和朋友飙车，一不小心摔到山坡上了。你瞧怎么着，正好就摔在了张含燕他们家的菜园子里，被张含燕的老妈田英给救了。含燕还有气，快快去叫救护车。你从那么高的地方连车带人滚下来，居然还可以优美落地，玩呢。他们母女俩就好心把王一楠送去了医院。然而狗血的剧情要来咯，等王一楠醒来居然失忆了。你叫什么名字啊？怎么会昏倒呢？我想不起来啊。医生就开始道德绑架，要张含燕他们一家负责到底。既然你们把他送过来，就要对他负责到底啊。呸，这不是典型的不是你撞的你干嘛要扶。更可气的是，张含燕一家居然不报警，他们就真的一直照顾王一楠，出院以后还收养了他，他们还给他取了一个新的名字，大个儿。大个儿，大个儿，大个儿。失忆的王一楠也开始打工挣钱。咱们的女主角张含燕运气还不错，她参加了他们当地最大的酒水公司金玉堂的新酒命名比赛，获得了奖金。不过呢，也让她卷入到了这个酒水公司的家族斗争。我们要恭喜张含燕小姐从那么多的竞争选手当中脱颖而出。金玉堂酒厂董事长刘爷爷，他拥有一本祖传的酿酒秘方，让他们金玉堂赚的是盆满钵满。不过很可惜，他们刘家后继无人，他的儿子刘叔和他的夫人现在只有一个养女刘彩凡。现在让我们热烈欢迎刘建成先生、汤慧敏女士，还有他们的女儿刘彩凡小姐。其实刘叔他们原本有一个亲生女儿，不过在他们还小的时候，养女刘彩凡就带着他们的亲生女儿出去玩，然后给弄丢了，她自己却回来了。所以每当想起这段往事，刘夫人就对这个养女一肚子火。只有玉萍是我的女儿，你不是我女儿，你真的没有把我当做你的女儿吗？刘爷爷他有一个大侄子，就瞄上了刘家的酿酒秘方。大侄子夫妇俩整天来缠着刘爷爷。想当年是他的爸爸，我的公公，您的大哥把这个秘方交给了叔叔。按照老李说，这个秘方应该由我们家国用来继承才是的呀。叔叔表示你的爸爸已经不在了，现在不做数了哟。这大侄子夫人简直就是一个港台剧的死忠粉。拜托你以后别叫叔叔婶婶。你没看现在港台电视剧吗？都是这样的。不看电视剧真可怕。狗血剧看多了真的不会伤脑子吗？刘爷爷也是心地善良，收留了他这个大侄子在公司里上班。谢谢叔叔。谢谢叔叔。这么多年来，刘夫人一直都没有放弃寻找自己的亲生女儿。她突然发现咱们的女主角张含燕长得很像她丢失的女儿，所以她对张含燕非常的热情。妈，终于找到你了。玉萍，玉萍，我终于找到你了。这下嚣张跋扈的养女彩凡就不爽了啦，她跑出去开车的时候一激动，来了个违章憋车，害得人家车撞了。这么巧，她撞的这辆车是男主角王一楠在工厂打工送货的车。你看，我车的保险杠都撞掉了，你得赔我。那是因为你自己开车的技术太差了。有钱就是拽哈。刘彩凡居然没有赔钱，转头就溜了。王一楠越想越生气，就回家和张含燕的老妈诉苦。没想到这位张妈居然圣母心爆发，劝王一楠算了吧，你就不要跟那个刘彩凡计较了。我明白您的意思了，只是我不太理解您怎么对刘彩凡这么好。阿姨只是想息事宁人嘛。这位阿姨你还真是菩萨心肠啊。啊，不对，你好像就是菩萨耶。阿弥陀佛。不过呢，张含燕的老爸就非常支持王一凡去要赔偿，张爸还亲自找到了刘家，他想狮子大开口。不过呢，王一楠坚决不同意，他觉得该赔多少就赔多少。加两个零，100万。弄脑子瓦特了，直接抢银行那多过瘾呢。刘小姐已经道过歉了，那我就拿修理保险杠的钱就可以了。哎呦，刘奶奶表示这小伙子为人还是不错的哈。我看这个大个儿还挺有良心的。然后拿了赔偿款以后，张爸没有给一楠去修车，他居然私吞了赔偿款去打麻将了。王一楠也因此被开除了。我用不起你，我很忙，你走吧，对不起啊。现在的刘家有两大势力，一边是亲儿子刘叔，另一边就是大侄子。这家子外斗不行，内斗很在行。两大势力在刘家各种竞争，还公开搞什么卖酒比赛。不如就罚他们去卖酒，一个人卖10000瓶酒。结果他们在摆地推卖酒的时候遇到了流氓捣乱，好在男主角王一楠及时出手救了刘叔。你们干嘛？干什么呀你们？
刘奶奶是越来越喜欢这个小伙子啊。刘奶奶今天就要请你喝榴莲牛奶，块头又大，手脚利落，人品也不错。他们看王一楠没工作，刘家人就聘请王一楠做他们的孙女刘彩凡的高级助理。你看你多壮啊，你当他助理最合适了。那我明天一早过来上班。因为养女刘彩凡输了卖酒比赛，刘夫人对他没有一点好脸色，彩凡真的好难过，嘤嘤嘤嘤嘤，所以他要去寻短见。我活在这个世界上还有什么意思？好在他身边现在有高级助理王一楠，及时救下了他，然后他就寻求男主的抱抱。大哥，抱着我。大个儿抱着我，这一抱心动的呢。第二天彩凡就要请他去高级餐厅吃饭。进入本餐厅要穿正式服装。怎么个正式？男士需要穿西装打领带，否则视为衣装不整。这都什么年代了还有这么离谱的要求？你以为你们在拍赌侠吗？这里衣冠不整恕不招待，起码要打领带。为了进这家餐厅吃饭，彩凡立刻就给王一楠买了一套高级西装。彩凡觉得眼前这个男人还挺对他胃口的。这人靠衣装，大个这么一穿还真是体面。现在大侄子一家对刘家的财产虎视眈眈，他这个没有任何血缘关系的养女真的非常的有危机感，所以他想尽早和大个儿结婚。我们家什么都有，你什么都不用给，你就只需要做我们刘家的上门女婿就可以了。这段我真的是没看明白，为啥你和这个小助理结婚就可以巩固你的地位？你那是缠他的身子，你想想。可是王一楠对他也只是刚刚有些好感，没有立刻同意要和他结婚。为了逼王一楠早一点娶她，他就趁着全家出去旅游的时候要求王一楠给他擦乳液。过来帮我抹乳液，背上我都抹不到。等刘家人进门的时候刚好撞见。你们两个怎么回事啊？亚楠，你们进来干什么呀？快走快走。刚才到底发生了什么？这一下说不清喽。看来王一楠必须要娶她了。得知王一楠要结婚了，咱们的女主角张含燕好难过。王妃，我俩朝夕相处这么久，你居然喜欢上别人了都不早说。王一楠还说他只把张含燕当成妹妹呢。你就像我的妹妹一样，妹妹打扰哥哥这是很正常的。啊呸！我不要当你的妹妹，我要做你。这刘彩凡和王一楠的婚礼还没有开始，就即将被一个神秘的男人给破坏了。本剧的大反派赵雨天登场，他花钱收买了一些人去骚扰刘叔，然后他做正义使者出来见义勇为。你是故意找茬是不是？我就是故意找茬。我的天，怎么全是同样的套路啊。赵雨天就这样和刘家人打成了一团，他声称自己是做外贸生意的，账户上面还是有些存款的哦。这位大哥吹牛的时候真的是脸不红心不跳。初中的时候去了国外读书，最早在美国的哈佛，但是还没有念完，好几家企业就想聘用。刘爷爷还真的以为他是什么外国企业的老板呢，他们刘家就想和赵雨天合作，把他们的酒卖到国外去。我早就想把我们金玉堂的酒推销到外国去了，如果合适的话，我很希望跟你们合作。赵雨天就开始和刘家合作，他得知刘家的孙女彩凡马上就要结婚了，他直接就来了一个霸道总裁式的表白。我是不会喜欢你的。告诉你，没有人能拒绝我，你也不能。What the fuck？ 哥，你这一招是跟谁学的？是和张翰学的吗？你这是在跟我玩欲擒故纵吗？彩凡觉得这个男人实在太油了，他不想要。但赵雨天就是不放弃，他每天都换着花样来追求彩凡，甚至还派人跟踪彩凡和一楠。这几天啊，你不仅要看住刘彩凡，而且要跟紧大哥跟张涵燕。得知刘爷爷找了一个国外的老板合作，大侄子他们家也坐不住了。大侄子的儿子刘翔也单独跑来见了赵雨天，想要和他合作。为了拉拢赵雨天，他就爆出了其实彩凡是养女的真相。刘彩凡他根本就不是我们刘家人，他是刘家在外面领养的。赵雨天就开始顺藤摸瓜，他开始四处调查，没想到咱们的女主角张涵燕真的就是刘家走失的孙女。汤慧敏的女儿玉萍就是张涵燕了。这下赵雨天有筹码了，就在彩凡和一楠订婚的这一天，赵雨天就来威胁他，如果彩凡不跟他好的话，他就公开张涵燕的身世，到时候彩凡就别想再继承刘家财产了。你跟他取消了婚约，我会好好的爱你，比大哥更疼你。彩凡为了自己的千金地位，只好在订婚典礼上装晕了。借这一单，我所有的努力就白费了，不行，我不能干。我晕倒了。接着赵雨天又单独去见了彩凡，我说这位姐姐，你啥时候烫了个大波浪？刚才晕的时候明明是这样的。赵雨天大胆的猜测，张涵燕现在这个妈妈田英，十有八九就是彩凡的亲生老妈。如果我没有推算错的话，你的亲生母亲应该就是田英。彩凡这个急脾气，马上就冲去找田英对峙，田英只好承认了，彩凡就是他的亲生女儿。你是不是当年抛弃我的那个狠心的母亲？当年妈妈真的是不得已。
接下来的剧情简直把我看呆了。原来在20多年前，张爸烂赌欠了很多债，田一害怕张爸会卖女儿，于是就把彩凡丢在了刘家的门口，刘家好心就收养了他。一定要给我的女儿找一个好人家把她送出去。没过几年，年纪还不大的彩凡带着刘家的亲孙女出来玩，结果走丢了。这田英就趁机拐走了刘家的孙女，把她当成自己的女儿，还改名为张寒燕，这样子就没有人可以跟她女儿抢刘家的财产了。妈妈就是怕你在刘家受气，所以才把玉萍留在身边的，她不会再回到刘家的。我的天，你这行为真的很批坤。虽然说出了真相，彩凡当然不会认他这个亲娘，田英当然也不会破坏现状，他还故意要张寒燕和他一起住远一点呢。所以我想离开，搬到僻静点的乡下地方。寒燕，你愿意吗？我肯定会陪着你的，我是你女儿嘛。这个妈妈实在是太可怕了。自从彩凡得知了身世真相，他就开始处处针对寒燕。这刘夫人呢，偏偏又很喜欢张寒燕，经常邀请她回家吃饭，彩凡就想着各种办法整她。你小心！寒燕，怎么了？烫到了。没事没事，我看看我看看。看着刘夫人这么关心张寒燕，彩凡的心里更加扭曲了，他绝对不可以让张寒燕回到刘家。于是呢，他就决定要和大反派赵雨天合作。首先彩凡要取消他和王一楠的婚约，可是奶奶很喜欢这个准孙女婿，所以他想要退婚，必须要给他泼一点脏水。于是就在彩凡过生日的那一天，他就邀请了所有的亲朋好友举办了一个 party。 生日快乐。然后趁机找人打晕了寒燕和一楠，伪造了一个捉奸戏码。彩凡，听我解释。解释什么？我的天，这剧情越看越像剥蒜之争。此时的刘奶奶好伤心哦。我们家不欢迎你，你走吧。王一楠被赶出刘家以后，觉得事有蹊跷，他就开始跟踪赵雨天，果然让他发现打晕他们的人是彩凡和赵雨天安排的。我在被打昏之前，我看到了打昏我的那个人就是你的朋友，你够了。既然让你发现了真相，怎么可能还让你活？心狠手辣的赵雨天就把他给推下了楼。哎，你瞧怎么着，坠楼以后王一楠并没有死，而且还刚好被他亲爹给救了。一楠，一楠，这不是巧了吗？这不是解决了王一楠，彩凡就和赵雨天在一起了。雨天，从今以后你就是我的靠山了。看着刘家现在搞得一团乱，大侄子坐不住了，大侄子故意设计让刘爷爷摔倒进了医院。刘爷爷就这样被搞进了医院，结果外伤没有查出什么，反而查出刘爷爷有肺癌晚期。眼看自己时日不多，刘爷爷只有一个心愿，就是找回他的亲生孙女，甚至还要开一场寻人发布会。如果能够见到玉萍最后一面，那该多好啊。我一定会帮你找到玉萍的。这个时候彩凡就慌了，就在发布会即将开始的时候，他赶紧打电话给他亲娘田英，让他一定要困住张寒燕，阻止他看一切的媒体报道。好好好，我马上就去找寒燕，我不会让他看到的。这对母女真的已经走火入魔。趁着刘家在到处找孙女的时候，大侄子也跑出来作妖，他连哄带骗的终于从病中的刘爷爷手中骗走了酿酒秘方。你拿笔拿纸记下来。没过多久，刘爷爷就去世了。刘爷爷留了遗嘱，他大部分的资产都是给了刘叔一家，大侄子他们家没拿到什么好处，反正他们现在已经有秘方了，所以就跑出去自立门户了。以后这里就是我们的旗舰店。儿子说得好，搞大搞大搞大。就在刘家分崩离析的时候，另一头咱们的男主角王一楠终于从病床上醒来了。他从那么高的楼上摔下来，不仅没有死，还恢复了记忆。爸，你记起来了，你记得爸爸了。没想到王一楠也是一个富二代，他爸可是一个大商场的老板。恢复记忆的王一楠，他没有忘记张寒燕，马上就跑回去找他，而且他还邀请张寒燕做他的贴身秘书呢。真的是苦尽甘来啊。明天一早总经理特助准时上班，听到没有？是总经理。而另一头刘家还在内斗，大侄子用酿酒秘方又搞出了一个玉满堂，他和刘叔开始竞标国际大商场的商铺。本来彩凡和赵雨天这一对他们是信心满满，可竞标的时候他们猛然发现这国际大商场的少爷就是王一楠。大哥怎么会站在王东的身边呢？姐姐你傻了吧，人家可是真正的富二代哦。大侄子一家看到眼前这一幕也忍不住开始嘲讽他。他愣把王子当青蛙，愣把宝石当瓦片，他认不出名牌的。认不出名牌。彩凡的心里真的是后悔死了啦。赵雨天看出来彩凡后悔嫁给他了，他突然觉得自己好没有尊严哦，又开始吹牛皮了。不管现在王一楠有没有钱都跟你我没关系，要比有钱的话我比他有的是。我原以为赵雨天真的很有钱，结果下一个画面没想到赵雨天口袋里的钱都是贷款借来的。哥你哪来的底气啊？这个时候赵雨天也露出了他狰狞的面目，他每天都会向他的亲妈汇报工作。刘家现在已经四分五裂了，我在从中搅和，想让玉满堂
跟金玉堂打起来，然后我们坐收渔翁之利。原来赵雨天是为了他老妈故意混进刘家来报仇的。赵雨天的老妈告诉他，是刘家害死了他亲爹。你一定要在这件事情上费尽心思去努力。我真的想说，这位妈妈不要再祸害你儿子了，你儿子现在可是贷款报仇啊。不过赵雨天也算是有手段，他已经开始慢慢的控制刘家的公司。那个刘彩凡自从看见王一楠是个超级富二代，他根本就没有什么心思管公司的事了，他一心想重新追回王一楠。赵雨天这个人太可怕，所以我应该想尽办法拉回一楠的心。他整天在这里为爱发愁，所以才让赵雨天钻了空子。可王一楠现在早就和张寒燕在一起了，他们两个一直相处得很好，他甚至还向寒燕求婚了。你愿不愿意给我一个机会，试着让我们在一起？眼看还有一周他们就要举办婚礼，这下彩凡好着急啊，他就故意约一楠去酒店见面。我真的有很重要的事情要你帮忙，你就过来，过来我们见个面好不好啊？这很明显就是个陷阱，是个正常人都不会去。可是呢，咱们这是狗血剧啊，一楠就去了，然后就中了迷药。你就陪我喝一杯吧。啊，我晕倒了。又是这一招，我真的是看够了。王一楠早就猜到是他的奸计，他根本不会负责的。接下来彩凡就要使出经典的假怀孕环节。这件事过后十天还不到，王一楠就和女主角张寒燕举办了一场豪华的婚礼。这场豪华的婚礼我真的是无力吐槽。不出意外，彩凡跑来大闹他们的婚礼现场。我已经有了一楠的孩子，再过十个月他就要出事了。不可能，这一父子的人都在这里全体降智。拜托，他们俩发生的事情十天都不到，怎么就知道他怀了一男的孩子？爸爸不希望你做个无情无义的男人。反正就是全家人都全体降智，男女主的婚礼就被破坏了。此时此刻最受打击的还是赵雨天，他的女友居然跑来别人的婚礼干这种事情，他的老脸真的是丢光了。你能告诉我你跟这个男人到底干了些什么吗？我们做了什么还要跟你解释吗？于是呢，他就开始多方调查，果然发现彩凡是假怀孕，抓到了帮彩凡开假怀孕证明的人。刘小姐那个怀孕是假的，其实根本没这么回事，我只收钱办事。这下所有人都知道这一切都是彩凡的阴谋，他也失去了刘家人的信任。你把我们刘家脸都丢尽了。行了，让我把孩子回家吧。别打，哎呦妈。彩凡就开始破罐子破摔，他直接绑架了张寒燕，说出了所有的真相。田英不是你的亲生母亲，你就是刘家失踪多年的小女儿。不可能。我有时候觉得反派真的是死于话多，你想杀人你就直接杀，还非得先把真相告诉人家。这不整个一傻缺吗？这还没等他动手，王一楠就靠着爱心定位系统找到了他们。别让他们过来。寒燕，你没事吧？王一楠救下了张寒燕，张寒燕也回到了刘家，和刘家人相认了。于平，妈真的好想你。本来大家要把彩凡送去警察局，可国产剧女主角的套路你们懂的，当然要圣母心爆发咯。我求求你把她交给警方好吗？真的是太善良了。彩凡被赶出刘家以后，她的老公赵雨天也不要她了，她就这样被所有人抛弃了。曾经有一度我真的很喜欢你，你却想嫁给王一楠，你真的伤了我的心。接下来大反派赵雨天开始他最后的计划，因为刘家这段时间很乱，被他钻了空子，用一张假支票套光了刘家所有的钱。雨天开的那张支票退不了现，然后他把他老妈接来了刘家，一起来庆祝这复仇成功的喜悦。这个时候赵雨天的妈妈终于说出了他复仇的真相。他是你的亲爹。刘进成怎么会是我父亲呢？原来赵雨天的妈妈是刘叔的初恋，当年他已经怀了刘叔的孩子，没想到刘叔还娶了别的女人，所以他才要报仇。当年你抛弃我，真是你应有的报应。可刘叔向他解释，他们俩当年是有误会啊。我根本不知道你会去找我，我要是知道了，我也不会结婚。这就是当年我给你买的订婚戒指。这套路真的是用烂了。接下来的剧情真的是贼搞笑，他们化解了所有的恩怨，赵雨天的妈妈一激动，直接光速去世。你好糊涂。妈妈死了，赵雨天瞬间洗白，最后他们全家又感化了彩凡，然后大团圆结局。金玉堂今天更上一层楼，一名为金玉满堂啊。这部剧真的有好几位我很喜欢的演员，最后就演了这样的一个剧本，我还不如去看波钻之争。看这部剧真的受了很深的内伤，求求各位小伙伴点个赞赞，没有功劳也有苦劳，对不对？完结撒花。最后跪求各位阿娜达给大头虫点一个订阅，你的订阅就是我最大的动力。大头虫是虫哥说电影在油管的唯一账号，感谢大家的支持，么么哒。